conviction with one particular reason, and it's to capture your character. Or I can sit and stare at you. Ain't nothing wrong with staring at you. Girl, don't be scared of the fact that I envision us getting married tonight. I ain't trying to rush nothing, cause I ain't rushing. I'm gonna take a time like, what's them things that move slow, you know that thing. I can't think cause you're online. And when you're on mine, I can't find anything that rhymes with the word rhyme. I gotta rhyme, rhyme with mixture. And speaking of the mixture, with you I wanna be mixed up. I'm a record and you're like a record. So let's let the DJ mix us. You like this? Believe it or not, but I love your girl. You really got me going out of control. I don't know what I'm doing. Let's let it go. I know we do best. Take off our clothes. We look better.最激动人心的时刻，也是你们今天最希望盼望的时刻，终于来了。那么大家仔细观察，我的手上有几个话筒，其中有一个是我的，那么另外一个呢？那么让我们一起用我们最热情的口号，请出我们心目中最想见到的那个人，好不好？我数一二三，一二三。一二三，哎 ，Hello，Hello， 所有现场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小张。哎，好，谢谢你。哎，小张，你知道，你跟这个女孩拥抱，都有很多人羡慕她的。对，很多人羡慕她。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哎，我想知道你刚从上饶活动来到我们福州，那么你感受到我们福州观众的热情了吗？我感受到了，我这两天都感受到每个地方的所有的朋友们的热情，真的，你看对面的店家有没有？哎，对，有很多阿姨在那里看着你，记得一定要来哈，稍微消费一下哈。对对对，应我们小队要求，我们一定要飞到对面阿姨那里，经常消费一下。然后我问你，我们这个江西的这个天气是不是？我觉得今天还蛮凉爽的，蛮凉爽的。对对对，相对于前几天的话，因为前几天冷气比较影响严重一点，所以今天我就觉得还蛮舒服的。其实大家从你刚才坐车来一直到你上台都特别激动，你知道他们有多激动吗？我现在感受得到有点激动啊！一二三。好，你觉得我为什么叫时尚之旅？是因为有我们非常，但是名义上是这样，没有错。我们的仔仔非常的幽默。那么我们中国有这么多男装品牌，那么你为什么会选择我们圣洁罗作为我们的形象代言人？其实第一个，其实因为圣洁罗是一个自创性的一个时尚的一个品牌嘛。对。再来，它其实也是道心鸟这个大品牌的旗下的一个是的时尚的品牌，所以就觉得特别荣幸，能够参与，跟他们一起合作这样的一个品牌。哎，对，我相信你们的合作会非常的愉快。会。那我相信，你应该参与过非常多的公共活动。我觉得面对着这么多的镜头，应该感觉到非常的熟悉，非常的亲切了吧？因为还是有一点小紧张的。对。哎，我觉得你不应该紧张，因为我最近都在拍戏嘛，所以有一段时间没有接触到这么多人群了，所以你还是会有一点，心里会有点小小的激动。哎，我觉得那是因为大家都太喜欢你了，你知道吗？你是众多女生心目中的白马王子。真的，谢谢啊。那么我想知道，仔仔，你是不是有没有想过以前自己要去设计服装？比如说，利用这次机会，你参与了这个圣洁罗的形象代言，你自己去设计服装。其实我是真的认为，如果有机会，然后或者是很多朋友们如果真的有
这方面的要求或需求的话，想要看仔仔跟圣杰罗设计出来的一种服装会是什么样的风格的话，其实可以踊跃的去讲出自己的意见，因为将来如果有机会，恐怕可以实现。哎，对，我问一下我们在场所有的观众，如果仔仔设计的衣服，你们要不要？他们好激动哦！就买回去给自己的男朋友或者是老公哦。那么，这样吧，仔仔，我们今天，哎，我们的观众非常多，我觉得他们都非常希望能够见到你，我们给我们这边的朋友招招手，好吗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哎呀，辛苦了啊！听说最早的从早上五点就已经来了吧？先给我们这边的观众，这边朋友们 ，Hello，Hello。哎，那么。我们的观众，好热情啊！哎，仔仔，我想问，你肯定拍过非常多的电影，那么在你拍过的电影之中，有哪些让你难忘？你跟我们的现场的歌迷和我的粉丝一起分享一下，好不好？我其实都还蛮难忘的。那我其实比较会特别注意的，就是有时候会拍那种奔跑的戏。奔跑，对，因为在电视或者是在电影院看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这是一个很浪漫的镜头。是因为你很喜欢运动吗？不，我是说观众在电影院看的时候其实觉得很浪漫，但是我们事实上在拍的时候是无数个镜头，然后可能跑了二三十遍了，然后就跑得满身大汗，跑到自己虚脱，导演才会说哦，有抓到一个感觉。对，非常的尽兴，其实蛮辛苦。对，其实我觉得如果说你能够带领大家参加长跑，我估计这个队伍是会非常的长，估计可以跑到上海送你回去拍戏。举办一种类似马拉松的活动，对吧？哎，对，真的。那么我们仔仔平时喜欢什么样的运动啊？我觉得其实这个问题底下的粉丝比我更清楚。那么你最近哎自己在玩什么样的运动比较多一些呢？我最近比较少在运动的，说实在话，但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就是因为我筋骨比较硬嘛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拍戏这段时间，如果我生活还蛮规律的，然后有时候，工作完洗完澡，就身体热就可以拉一下筋，哎，对，蛮舒服的。虽然说你最近一直在拍戏，可能没有时间去运动，但是我有一个问题非常奇怪，就是我每天都在运动，但是你知道我们站在这里，你会显得非常有精神。对，哎，其实怎么说？其实有一句话叫做对女孩形容叫天生丽质，我觉得这个词也非常适合你。我不是啊，我是就你不可以说你不是。来，我问一下我们台下的观众，我们仔仔帅吗？一句话就把你的思想给扭转过来。我们仔仔在我们的粉丝和我们的这个广大的朋友当中，他们心目中你可以说是个非常完美的形象。哎，大家都觉得你非常的绅士，就是在拍戏的时候你会非常注意去培养新人，去给他们更多的机会。这倒是真的，这我就不好推让了，这是真的。那么我想知道，哎，最近就是在我们上海拍摄《回家》，对，哎，那么我相信大家都非常期待这部戏的公映。那么你有没有什么内部消息要透露给大家？内部消息啊，就是这部戏呢，我目前参与到现在，我只能说应该是大家看了以后会看到里面所有的演员的演技的时候，会觉得眼睛一亮，因为大家都是拿出真本事在里。对，里面除了有我啊，然后严娜嘛，还有学习老师嘛，对，好多好多的老师们都可以一起很尽力的一起参与这部戏。所以我觉得演员阵容也是非常的强大，包括王学习老师还有你都非常的尽力。那么你知道啊，在你来之前，我们的这些粉丝他们特别的激动，一直在问我，哎，你什么时候到？什么时候到？那么当然你刚才进来的时候感受到他们那种无比的热情。对。你碰到这么多的粉丝同时在喊仔仔我爱你的时候，我想知道你的心里是什么样的感受。有一点害羞，有一点害羞。大家给一点鼓励好吗？来，跟我们的仔仔一起招招手。这样更害羞，这样就好了。但是我觉得仔仔的心理素质应该是非常好的，因为会见过很多的人，会见过拍过很多的戏，所以说我觉得你的内心一定是非常无比的强大。真的吗？其实也没有你想的那么强大。
其实我就像一般人一样啊，就看到很多人群的时候再去一次自己，我也会觉得有一点害羞，虽然是很开心，可是我还是继续说句话，我觉得你穿上圣洁罗的服装会显得非常帅气。哦，对，你穿过我们圣洁罗的西装，大家都看到我们的仔仔非常帅，你一定会有一大批的人冲进我们的店里去购买我们的圣洁罗。对，不管是男生啊女生啊都可以好好来。哎，其实我们今天的这个不要再这样了。其实我们底下的朋友们都非常的激动，他们其实有很多的问题希望问你，但是我觉得我们仔仔以后一定还有机会去跟大家见面。那么说，但是呢，我就选择性的代表的一些问题呢，问一下仔仔，不会为难你哦。真的不会吗？真的不会。我想知道，哎，仔仔呢，平时你可能接受就是影视圈里的女孩会比较多。那你觉得我们大陆的女孩子，哎，我们大陆南方的女孩子，她们有什么样的特色？你觉得她们跟我们，哎，跟平时你见的美女有什么样的区别呢？我觉得这边的女孩子，我觉得特别直啊，就是个性很直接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喜欢就会说出口，然后不喜欢啊，或者是遇到不好的事情，她也不会隐藏或者是容忍，然后她们会直接的说出来自己内心的感受。我觉得这很不简单。哎，对，那么我相信南方的女孩都有她们自己的特点。那么我希望在底下的所有的粉丝和所有的朋友，让我们一起再次的为我们的仔仔鼓一下掌，好吗？谢谢了，谢谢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有请我们圣洁罗总经理郭飞武先生，以及我们的超级帅气人妻的仔仔，还有我们福州圣洁罗分公司肖胜权以及肖正权先生，来有请我们四位嘉宾共同为我们的圣洁罗进行剪彩。在剪下的那一刹那，听到这么多的呼喊声，是不是非常的激动？对，也特别开心啊！今天我知道很多人，其实也不是，一定是来支持我，然后但是也是有很多人都是来支持这个品牌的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其实我觉得他们是在支持你们俩。对对对，所以我就可以想说，待会啊，就是从现在开始到晚上，应该会店里面啊会被挤得水泄不通。哎，对，我希望。